嗯。中中中，中了哥。回来没事就再玩。中。啊。些高级了，这一的一往后一按都啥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去那个黄焖鸡米饭那个店里边去看一看，学习学习。这不开空调还真不大热了。开的呢？啊？开的呢？开的了，没关玻璃。前方学校路段。这到哪玩了？金地路上了，下面。前面真硬不？哦。现在到地方了啊！口福馄饨、黄焖鸡米饭，这是。安泰路200，这装修弄了不孬了。嗯。哎，春节今天换来了大电话。晓得了。回来咱也弄上这点不光弄上去这。中，那这照着这个复制一个呗。这他这个得有100，有100平吗？没有，也就是50-60平吧。60平啊？啊，60平左右吧。啊，那这不少投资了，到时候。那得10万块钱最少得，这下来不15-6万了？这15-6万了吗？都是弄了不孬，看的都说。你咱尝尝。好，他这个店现在还没开业，是吧？试营业。试营业没正式开业，是吧？馄饨现包才好吃。都干净卫生。嗯，整的挺好了。那到时候技术方面的，你光说咱不会弄啊？老板管给培训一下。啊，再给我讲了。中，得搁这学，学一段时间了。是。啊、嗯，你这天天在这待着跑，你没瞅瞅地方啊？瞅了，那时候那边不给办那个营业执照、啊，因为那上面是居民楼，不批这个营业执照。那都不好弄。啊，现在那边又招了一个不是居民楼了。啊。现在还没去看嘞。中。朋友给招了，介绍了。哼。先弄一笼包子尝尝。中，这门头做的挺好，说实话。看来也差不多了，得抓紧找门面。找得抓。啊，我们得要是干的话，就是找门面啊，然后跟他学一下这个黄焖鸡米饭怎么做，再学一个馄饨，不能做样太多了，刚开始干，到时候忙不过来。到这边看看房子啊，现在找个地方吃饭啊，坐外边呗。这也是个老店是吧？老店得有10好几年了。10来多年了，川味小吃。嗯。先这个看看菜单哈，点6碗菜。这边还有吧？有。咦，菜品不少了。那可是。还有这个2个伙计没来了啊。松花蛋1份，再来个小葱拌豆腐，葱拌豆腐，菜上来了啊！不孬，坐着看的都有食欲。这啥叫贵州老酱香型的也是。行，那几个喝杯了吧？我这个都不喝杯了。这个是这个肉末粉条啊。等会儿再来人了再点上俩菜。他这个小鸡炒了也不辣。他这个。来哥。现在8点钟了啊，天黑了，这边也坐满了。就基本上那个一种了，有个菜了。